苏院长好，您先请坐一下哈。喂，你好，好，对，谢谢，请坐。然后我来跟陈部长那个就一下。我刚才也仔细聆听了费鸿泰委员的这个质询。好，那当然他前面所问的问题，很可能我待会也会问，因为这都全民确实关心的议题。但是同样，我们在关心疫苗什么时候到、施打的情况，包括防疫的措施，这都是应该问的，也是您应该回答的。可是那背后如果带有的是一定的政治目的，到包括到最后听到最后啦，似乎想要去引进的是为什么不买中国疫苗？我看整个到最后其实就是想问这个问题而已。所以我想是不是给您一个完整的时间，因为他刚才一直都没有给你完整时间说明，在国会殿堂上面公然的把一些不正确而且您已经曾经过的讯息再次在这里散播，我认为也并不好。您可不可以再次说明一下刚刚讲的那一些似是而非的内容，包括说我们为什么不进中国疫苗？刚费委很不好意思说了，我帮他问好了。您说说看这样的一个回答的内容。当然就是说以中国的疫苗哈，但我们这是疫苗，当然是一个就是防疫的利器。那只要是有效的哈，是比较好的。那当然哈，我们会想办法来洽购哈，这是第一个原则。然后第二个，为什么没有启动跟中国疫苗的洽购？那最主要是第一个哈，没有充分的发表的文献，然后第二个并没有完整的科学的数据，好，所以在这一点我们连启动都有困难，因为专家里面都要有一些相关数字的佐证，才有办法来启动它安全性跟有效性的讨论。然后第三个，我们当然在法律上有一个程度的一个限制。好，所以在思考这问题必须要更谨慎。那当然近来透过喊话，有人说要中国要来贡献疫苗或来送疫苗等等的，但是前提还是要科学上的安全有效。然后再加上近来相关的一些民调也知道民众对的相对的没有信心，那如果有更多的科学证据，民众才有可能有信心。那就好像刚才有委员在讲，那买进来如果没有人要打怎么办，那也会形成某一种程度的浪费。所以必须从多方面，安全有效，可以买，有人要用，几个的方向去做综合的判断，好，才能够来启动这样的一个疫苗的谈判。好，谢谢您的说明。我们事实上也认为全世界对中国的疫苗还是有很多的疑虑，所以我们还是全力支持政府在我们现在相关疫苗的洽购上面继续加油，然后而不是说走回头路去让大家没有信心的中国疫苗上面不断的做政治的操作跟文章。不过同样的问题我想请教您，根据这次行政院的报告里面，我们第一季里面呢有这个 AZ 或 BNT 由这个 COVAX 提供的这个疫苗有据称会有476万剂，那在第一季会到达。当然刚才您是没有办法说出一个准确的时间，那何以我们还可以有信心知道第一季可以拥有这些疫苗？为什么？因为在上一次就是 COVAX 他已经通知我们他要做第一批疫苗的分配，那启动的时间在2月底，那我们得到这样的一个正式的讯息，当然尽快跟国人来报告。然后第二，刚才有提到一些相关的一些应该是二甲的讯息，然后我必须要再讲一次疫苗的采购，那当然中间一定会有相关的人来谈，不管是公开或私下或透过什么都有，但是我们 CDC 的态度非常的清楚，第一个要来谈的必须有一个授权，如果没有授权那我们就没有办法往下谈。然后第二个，当然要是我们的候选的疫苗我们才会有兴趣，那是属于我们认为是安全有效的，在这样的前提才会展开我们细节合约的谈判，而细节的合约的谈判要透过我们相关的律师来检视相关的合约。那在去年的下半年开始我们就开始做这样的准备，那到今年，但是目前都是一个卖方的市场，所以相对来讲我们必须要审慎的去选择的疫苗，因为相关的条件都会相当比较严格，所以我们要在安全有效去选择我们要，那多方投资以免避免万一有一个失败，那我们可能就全民承担不起。因为你们的报告里面第一季第二季第三季的这些数量都是已经签约的，那今天已经算是二月底了，然后呢基于第一季的结束也只剩一个月的时间，所以我们要再次请您做一个宣示，有没有信心确实可以完成你们报告上面所写的476万剂可以在第一季这个确实到达470？这不会啊，我们在讲就是说在第一批的分配里面
大概有两个，一个大概就是辉，一个是 A G 的疫苗，一个是辉瑞的疫苗。是。那辉瑞的时程还没有给我们通知说什么时候启动。那 A G 的疫苗总共在 U N 里面非会员国，它总共分配了将近150万，大概5个地区到8个地区来做这个分配。那我们可能会分配到第一次，大概会有20万会先进来。那是目前他所讲的一个时序，但进来他就整个在分配的时候，我相信 COVAX 在一开始在开始运送也遇到一些困难，好，因为毕竟是非常的复杂，所以他们现在就委托 UNICEF 就是联合国下面的一个国际儿童基金会来做相关疫苗的配送。那我们现在也在跟这个 UNICEF 在签 MOU。好，那这个是国外疫苗的部分。那国内疫苗的进度啊，我们有看到说高瑞跟联雅，它现在时序的其实都已经出来了哈。目前进入到的是一个受试者核准施打的这个阶段。那这个施打的部分，我先请教你，其中报告最快有没有可能高瑞在6月中，联雅在7月中完成？以你的判断，在其中的报告以现在。在高端会稍微比联雅应该是要快1个月，因为他在2期里面他早了1个月被核准。那以现在高端的进行，当然是预计3月底要施打完第一剂，然后4月底要施打完第二剂，然后再追踪1个月，然后再对相关的免疫抗原性提出报告。所以一切都以这样的顺利的情况之下，好，那可能在6月底会把这样的报告提出来。那我们现在对于茶厂跟这些所谓的一个确效就跟这个同步来进行，免得在后续再把时间再拉长来。那进来以高端在收案的情况啊，可能他会比较早一点收案完成。所以6月底如果真的顺利，应该讲的报告出炉，那我们最快的这个紧急授权，所以我们渴望7月有机会国内疫苗正式出炉嘛？一切顺利的话，那可能就在7月就有可能来施打国产的疫苗。好，希望能够一切顺利了。对，那但是下一个问题要问的是说，因为7月23号这个东京奥运如果有顺利举办的话，就要登场了。那但是7月23号登场之前，我们会有这个接种所谓14天的一个期间，所以我要时间往回推的话，我们有没有可能在7月23号登场前，在7月9号前，我们的选手有可能可以施打到疫苗吗？对，当然这个要看冬哈，就是我们这个冬奥哈的一个决定，它的一个防疫的政策，那对各国的选手的要求。那如果他有一定的要求，那基于国家参加奥会的这样的一个选手的荣誉，那我们会极力的来配合。也就是说，如果冬奥有做出这样的要求，那我们就必须要，不管是我们采购到的疫苗或国产的疫苗，就必须有一部分留给我们选手优先施打，是这样吗？是的。好，那在讲到施打的这个顺序里面哈，当然这个有很多的这个不良反应，可是刚才很多的委员把不良反应跟好像变成是一种这个是一个不差的疫苗，不合格的疫苗，你要不要澄清说明一下？因为事实上 AZ 疫苗的各种反应跟这个辉瑞以及跟莫纳德比起来，也并不见得是特别不好的反应，从这个整理的数字看起来，你要不要再澄清说明一下，以免说以讹传讹下去变成大家真的有疫苗进来还不敢施打，你要不要再说明一下？对，那在上个礼拜有传说好像说法国跟瑞典因为医护人员反应所以停止施打，没有这样的事情，这纯粹是报道的一个失误或是翻译上的失误。那是因为在施打疫苗的时候都有一些发烧的情况，所以大家在思考说，如果在发烧，医护人员又发烧，那你就很难去跟 COVID-19 的感染者能够做一个有效的区隔。好，所以会建议说，医护人员是分批来施打，不要一下子整批都进去打，那反而会在这诊断上面造成一个比较困难，所以没有这样子一个停打施打。然后第二个 A G 的疫苗，是不是好？好，其实这有很多的科学数据可以去评判，没有一个疫苗是罢免透的啦。好，有点都垮掉。像来看起来就是说，辉瑞跟莫德纳对我们人体的免疫的反应的激起的效率是比较高。那被免疫反应激起的效率高，换句话说，打完之后它的反应就会比较强，各类显露出来这些反应都会出来。然后第三个不良反应并不代表真的不良了哈，只是有异状，就身体疲倦啦、啊、那个等等的这些。
好，那根据整个工位的统计跟平常发生这样的一个情况的，来算出它一些相关不良反应的一个比例。那这个表就是提供在近来第三期的临床试验里面所做出来的一个资格。那至于不良反应是不是一定跟打疫苗有相关，好，那就要专家来判断，因为大部分在就是持续上有相关就会被怀疑嘛。好，可能就是说我今天打了，那过两天我觉得怎么样，还要觉得哎，是不是打疫苗所引发的，那这一部分是需要由专家来做研判，那审慎的研判。然后第四个，但是您认为疫苗基本上是应该施打的？哦，当然，哦，这个打疫苗在这样一个广泛的一个 pandemic 的时候，这是一个非常需要的武器。好，那大家要把它当作一件就是共同防疫的一个任务来看。好，那我想请教您，我们对于不良反应，我们也有这些相关的救济补偿办法。是，好，那会用补偿的方式，而不是用赔偿的方式来做。患者只要略有相关，我们就会赔。好，那刚才当然很多的委员也关心说您会不会愿意施打了，好，但您个人意愿刚才已经表示很清楚，如果是愿意的，但是问题是在顺序上，您好像不是优先施打的范围吗？因为我本来也可以在第一了，但我已经长期已经四年多没有职业了哈，所以不能算是第一线的医护人员，但是我算是中央地方的防疫人员，那是在第二波。第二波，哎，对。那我想请教您哦，因为刚才当然委员一直在关心的事情，可是我个人也蛮关心，有没有可能是这样子，就是说真的优先来进行施打，然后达到了那种就是说信心喊话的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果效哈，您觉得有没有这种可能性呢？就是说您本身也是医师嘛，然后本身也是中央的防疫人员，那第二波跟第一波其实也就差没有多久的时间，如果率先施打这件事情，您会不会认真再考虑一下呢？会，其实也是相对来思考，就是说政务官的对这样的一个疫情控制的一个社会责任。是。然后第二段也要思考说 ACI 就是说我们的预防接种组它的专业的判断，那怎么样在这两方面来做一个最好的平衡哈？其实我这段时间都一直在思考这问题。是。那所以如果在最后的疫苗抵达的最后几天，以及您在思考里面，我们还是郑重的建议，其实真的可以优先施打。好，不用担心人家说会变成特权，不会，因为你是疫情的指挥官，然后本身也是医师，然后其实也是第一线的防疫人员。好，所以如果能优先施打，我们真的认为其实确实可以让很多的谣言，让很多的好像是试图把它形成说这些疫苗不安全的问题可以得到一定的缓解，是不是可以再郑重考虑一下？当然当然。好，谢谢。那最后我想请教部长的是说，现在旅游泡泡的这个部分，好，这个以及疫苗护照的部分，所以先讲旅游泡泡好了，到底有什么时候可以开始？上次博流差一步之遥，然后最后可能因为他们国家的工位的考量或选举的考量暂停了那现在新总统也选出来了，那目前两国的状况也都很稳定，有没有可能成为第一个开放旅游泡泡的国家呢？非常有可能，我们现在积极在商谈中，那双方的意愿都很高。是。那不过在目前规划就会等于有一点像是这样一个旅游的绿色通道。好，但是我们开始，双方还希望开始的规模不要太大，那逐步再来放大。好，好，谢谢。那我们请院长跟部长先回座哈，然后我们请陈吉仲这个主委，我最后请教一个问题。主委好，好，这个主委辛苦了哈。这个我们这次的养猪的相关的130亿的这个行政院核定的内容，我们都很期待。所以我两项建议哈，请您回应看看哈。好，第一个就是说这个我们的补助哈，这个保障猪农收益的稳定产销的这一个项目里面，我们要补助的这个价格，目前是抓65到80块。那但是我们去看到说，我们在全台湾毛猪行情的统计平均价格其实是70块到80块，所以第一个建议说有没有可能从65块调高到70块起跳，这是第一个建议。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养猪场的这个转型升级的费用里面，那因为其实我们有75%以上都是1000头以下的猪只，也会希望我们在补助的时候不要只偏重到大型的，也小型的也要照顾，这两点可不可以请您回应一下？我非常谢谢委员的两个建议。我完全同意。第一个，因为在去年跟所有的40几场有超过3000多个养猪的农民，他们是建议65到70，但是今年原物料价格上涨，玉米大多上涨，所以我们希望维持的
这个合理在70到80是一个非常好的水准，这第一个完全同意。第二个，我们的整个128亿将近130亿里面，绝对是照顾越小的规模的农民为主，像我们的猪只死亡保险500头以下都不用出保。